就好像我们两个没爱过一样。你像风一样，触摸时温柔流淌。我也是大哥，你不要走，我真的好喜欢你。我知道我配不上你，但是只要让我远远的看着你，我就满足。邪门儿，我怎么突然心里凉凉的？难道我也受了风寒？不行，妹妹，你安心休息，我去给你拿药。我喜欢这种收场，看上去谁也不曾亏欠过对方。小六，少爷有什么吩咐？你去弄些蛇来。蛇？少爷想吃蛇啊？是不气想要蛇胆治咳嗽，快去办。哦。还有，这件事情绝不允许其他人知道。少爷，你这不让人家回来，还挺关心人家吃什么？还不快去办！落。掌柜的，哎，客官，按照方子配药。这是莫府要配的药吧？哎，这平常都是莫管家亲自来配药，这今天莫管家怎么没来啊？莫管家今天忙，我来也一样。你赶紧按照方子配药就行。哦，这位少爷，这药方中其他的药啊，我这都有，唯独这蛇胆啊，我这没有存货了。不是，你这回春堂是京城最大的药铺，怎么就会没有？少爷，这你有所不知啊，这冬天刚过，这货源奇缺不是？那你按照方子配其他的药，蛇胆我自己想办法。哎，是不是什么蛇胆都行？对，普通蛇胆都行，不过最好能找到眼镜蛇、五步蛇或者乌梢蛇，这样的蛇胆最好。少爷切记，这蛇胆呢一定要蒸熟之后方可食用。哎，少爷稍等啊，去吧。小春，小姐，小姐，憋在屋子里我难受，我想出去走走。不行的，小姐，你还在咳嗽，出去吹了风又烧起来怎么办啊？不气说的对啊，少爷人越躺是越没有精神的，得动一动才行啊。大哥，你去把小姐的披风拿来。喏，哎，不气，你又瘦了。哎，本来就是个黄毛丫头，现在更没几两肉啊。小姐，是啊，再瘦下去啊，风一吹我就飘起来。不气，你知道吗？阿郎今天还特意给你煎药，为了你还连夜上山抓蛇取蛇胆，相信你再吃几副药，很快就能好了。我还想说，等天气暖和一些，带你骑马打猎去呢。大哥，你跟云表哥对我真好，我以前都没想过能过上这么好的日子。日子会越来越好的，不许胡思乱想了。大哥，秀春，手如果朱福拿了假死药来，我以后可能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小的灯啊？肯定是阿郎给你挑的，做工真精巧啊，好玩吧？真奇怪，表少爷早把所有灯都收了，怎么会留这盏呢？是他挂的。啊，哎，坏了就坏了，你要喜欢的话，大哥多给你买几个。
这个灯一定是你挂在院落中的吧？我好喜欢。云表哥挂了那么多灯，我都没有喜欢的，你这个我却一眼就相中了。哎，可大哥，我们是不是心有灵犀呢？你喝不喝水与我无关，我生不生气也跟你没关系。我最后再跟你说一次，我以后不会再来看你。你真的不会再来了吗？你明明很关心我，但为什么要对我说那番话？谢谢你的兔耳灯。虽然你说了不来，可我昨晚又梦见你了。守了一夜，连个蛇影都没见着。这没有蛇胆，怎么给不弃妹妹治病啊？表少爷，门口有人求见，让他改日再来。来人说是回春堂的人。回春堂？是的，表少爷。云少爷，药店新收2枚蛇胆，知道莫府小姐着急用药，掌柜的便让我赶着送过来了。太好了，替我谢谢你们家掌柜的。蛇胆价钱多少？小爷我双倍给你。云少爷客气了，那卖蛇胆的人说了，明日还会有，到时候府上派人直接来取，一起付钱便是了。好，云少爷，我先告辞了。奇怪，我昨天去药店，掌柜的还说货源紧缺，怎么今天就这么巧有了？而且明天还有，听起来倒像是专门为莫府找的。小姐，表少爷来看您了。表少爷，来，云表哥，不弃妹妹，不弃妹妹，这是我新配的药，你用蛇胆煎的，你快喝了吧。谢谢云表哥。不弃妹妹，我刚刚在门口啊看到有人卖糖人儿，我就给你买了一个，你尝尝。谢谢云表哥。你上次买的那个糖人很甜，很好吃。哇，这个好精致啊！不弃妹妹，这兔儿灯都坏了，怎么还放在桌上？我给你买个新的吧。元宵都已经过了，就别买花灯了，明年再说吧。云表哥，这个糖人有什么说法？她呀，她叫何秀姑，你知道何秀姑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何秀姑啊，她以前的名字呢，她叫做……以前名字，云表哥。啊，我还要去给你取蛇胆，我先走了啊！我不跟你说了，等帮线凑齐了，我再给你讲故事啊。就走了。小姐，表少爷喜欢上你了。秀春，别乱说。
练了1个时辰的功夫，心跳也没有刚才那么快。难道我也生病了？又是给莫府送蛇胆的，你还真愿意去抓。谢谢。小二，哎，于少爷来了。嗯，这里有新鲜的蛇胆，刚送来的。谁送的蛇胆？就是刚刚走的那个乞丐。东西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交给药店的掌柜，你放心。这是赏你的。谢谢谢谢。站住！你到底是谁？既然要给不弃妹妹送药，为何要通过我的手？谁送的有何关系？你若真的关心她，就别让她知道蛇胆是我送的。为什么？难道你就是连一科？你是担心他知道你在关心他？既然是这样，为什么还去看他？为什么还要给他送兔儿灯？我不会像你，把花灯挂在他看不见的地方。我不会让他半夜跑出门发烧晕倒，不会要你的蛇胆，我也一样能治好他的病。你能这么想就好。你别走，说清楚你到底什么意思？连一科，我是不会要你的蛇胆的，我会自己上山取蛇胆为不弃妹妹治病，我一定会治好她。不弃那晚追出来，她发烧晕倒了。